坐在这里喝水的是我媳妇儿姑姑家的姐姐，亲表姐啊。嘿嘿，这个表姐可是会说普通话的。我跟她说一下啊，嘿嘿，表姐，Hello， 大家好。干嘛？干嘛？嘿嘿，干嘛？他俩聊天，咋回事啊？这个表姐嫁到咱们国内快到10几年了，20来年了。嫁到福建啊，朋友们，我这好几个，不是我好几个，我媳妇儿好几个亲戚，包括她姨家的姐姐，还有这姑姑家的姐姐，都嫁到咱们国内啊。照理说，我还有好几个亲戚呢。我小儿子在这哭，在这闹了。今天不说表姐的事儿，等会儿吃完饭要带我小儿子去医院了。这小子咳嗽2天了，等会儿带你去医院。妹，等会儿来上病院怎样？啊，教练。妹，等一会儿就去医院了，屁股给你扎针，哎，你就老实了。其实也不大，咳嗽了。咳嗽2天不好，最近越南这段时间啊，全国爆发红眼病，大舅子家这孩子得了红眼病，都没去上学。我大儿子他倒是没得，但是也不敢让他去了，他在这儿休息，现在在这儿午休。午休的时间，越南时间是2点25，咱们国内时间是3点25。现在天气还热，都不能出门。我媳妇儿在这准备。爆发红眼病，刚才说到红眼病，我丈母娘也得了红眼病，现在在大舅子那里，好长时间还没好呢，所以都没回来。家里这么一大堆事儿，他也着急的不得了。小舅子的房子也没盖好，还等着他呢。没办法，生病嘛。赶紧准备一下，等会儿就我送过去，我骑摩托车送你过去啊，小儿子。哎，瞎子，没事，男子汉，嘿嘿嘿，哎，Hello， 大家好，大儿子又 Hello， 大家好了，听见小儿子又哭又闹，这俩都醒了，小子。下面他说我去看妈妈。你不能去，你得在家里。他也想去，不行，只有爸爸妈妈和弟弟去。你和这个哥哥啊，大舅子家的孩子2个人在家看家。小舅子要骑摩托车出去了。他是不管事儿的，他是只管养鸡，鸡是他最大的事儿。整2个袋子，里面啥都有啊，衣服，还有吃的东西，奶瓶，还有小的电风扇，烧水的啥的啊，这带过去。医院里有些东西它，没有，所以就得这个自己带过去。行了，不多说了。大儿子，你不要去啊！爸爸骑摩托车，现在就出发。到医院了，朋友们，大儿子非要跟着来啊！这里就是清化省石城县的医院。看到摩托车，他就站在那儿不动了。我小儿子当初就是在这个医院生的。快上进去，快点！年龄关，囊，快跑！太热。到里面。这个风扇可以。媳妇儿去挂号吧。反正越南这个小孩看病是不要钱的，从出生到6岁，大儿子、小儿子都不要。大舅子家那个就不行了，他已经超过6岁了，就要买保险。要是不买保险的话，那看病也是花钱。刚才大舅子家那个在家里看家，他大了。另外走的时候啊，给大舅子打电话了，他就是看着一点监控。丈母娘家有2个监控，前面后面都有，也没啥事儿。
主要是我小儿子这咳嗽2天了，我媳妇儿就是这样，这两个孩子是我们2口子的命，咳嗽一下，发烧一下，那都不行。昨天晚上我们都没睡好。小孩咳嗽嘛，这我坐在这里说话，他们有的人也看我。拿着包，这里面全是小孩的一些东西，尿不湿啊、杯子、奶瓶。还有的人自己带风扇过来，我们也带了个小风扇，充电的在里面。往哪上？他说爸爸怎么走这么慢？哎呀，爸爸又拍视频又拿个包。你也不帮爸爸啊！我跟你说，臭小子，你长大了，这些事儿都你干啊！乖 ，Hello， 大家好。Hello， 大家好。这是什么？小孩的看喉咙啥的，咳嗽的。检查好了，说要住院。有一点严重，就是咳嗽嘛，可能有点肺炎了。现在就得去了，医生带着去。就住这个病房，小儿子刚才扎了1针，今天可能就是住在这个病房了。儿子，都是医生也不敢拍，离远一点。朋友们回来了啊！大家看看，我小儿子、大儿子还有我媳妇儿，在越南这块好说话。刚才问医生说晚上能不能回去，这病房里面太吵太挤了，都是那个小孩生病的啊，这红眼病啥病都有。我小儿子没有红眼病嘛，怕传染了。医生说你想回去就回去吧，反正明天早上过来打针就行了。行，我们明天早上再过来啊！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今天视频就拍到这儿了。小儿子问题不大，没有啥事儿，后面就是石城县的医院啊！朋友们，再见！大儿子在这儿。再见。